只要用状况允许，一年365天都可以翱翔天际的。谷歌一下，天际航空，天际航空 ，Sky Rainbow Airline。哇，好稳哦，好稳哦！对呀，你看，哇，看，看，好稳哦。哎，福利熊来了！对对对，有那个车。那现在一拉起来，那时候慢慢的，慢慢的，看起来，他好像要往海岸上面那边去，因为海岸上面跟我们芦苇高台中间就是非常适合性，还有农田，农田啊，所有的稻田都在那里，所有树上面见到，没有植被了。